打鼾是睡得香的表现吗？打鼾呢，并不表示它是一个睡得香的表现，因为打鼾呢，实际上在睡眠当中所出现的一个呼吸粗重的这样一个表现，是由于气流通过一个狭窄的气道发出的，可以分为两种情况，一种所谓的生理性打鼾，这种鼾声比较均匀，没有停顿；另外一种是所谓的病理性打鼾，就是在这个睡眠当中的话，这鼾声呢突然终止了，那么它可能停止10秒钟以上，然后这个鼾声呢再次出现了。日常生活中怎么发现打鼾？一个呢就是同伴会发现你有没有打鼾，当你独居的时候呢，一个呢是不是有夜间的憋醒，有没有夜间的睡眠的不安，早上起来有没有口干，夜里有没有小便多。另外呢，还可以借助其他的电子的设备，手机呢现在它有很多这种应用程序，它可以放在枕头旁边或者床边来记录。有哪些方法可以缓解打鼾？对于这个生理性的打鼾，第一个呢是改变睡眠姿势，就让病人侧位。那么第二个的话，睡前不要饮酒。第三个呢就是要减重，因为我们知道大多数的打鼾的话还是和肥胖有关。病理性的打鼾的话，我们就要判断它是不是合并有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。引起睡眠呼吸暂停的原因有哪些？睡眠呼吸暂停的话，有多种因素来引起，比如一个呢，核变部的结构有问题；另外的话，病人有扁桃腺的肥大，有腺样体的肥大，鼻甲的肥大，当然还有其他的一些疾病，比如内分泌疾病，比如甲状腺功能减退啊、肢端肥大症啊等等，也会引起来睡眠呼吸暂停。什么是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？除了打鼾之外，那么它还伴有其他的症状，比如说早上起来口干，夜里小便多，白天犯困，白天嗜睡。高度怀疑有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的病人来讲，我们通常推荐病人到睡眠呼吸中心来进行睡眠监测。如果我们在进行夜间的睡眠监测以后，发现夜间有睡眠呼吸暂停，比如每小时有5次甚至5次以上的这个睡眠呼吸暂停，我们这种情况下，我们可以考虑它是不是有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。常见的人群，我们通常谈到中年男性、肥胖，还有绝经期的妇女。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或者打呼噜呢，它本身不是一种遗传疾病，但是它有家族聚集情况，也就是说父亲打呼噜，儿子打呼噜可能性比较大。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有哪些危害？一个呢，是因为出现了这个睡眠呼吸暂停，它会引起来间歇的低氧。那么第二个呢，它会引起来睡眠结构的破坏。睡眠结构的破坏呢，就会引起来病人的一些症状，比如说白天的乏力、嗜睡，而持续的夜间的低氧，我们叫间歇低氧，它会引起来一系列的心血管疾病，比如引起来高血压，会引起来糖尿病，会引起来冠心病，会引起来老年的痴呆等等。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有哪些治疗方法？对于真正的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比较重的，我们一线治疗呢，还是使用这个 CPAP， 医学上我们叫正压通气，老百姓也把它叫做呼吸机。目前还没有有效的药物来治疗这个睡眠呼吸暂停。第二个呢，对于轻度的睡眠呼吸暂停来讲，我们可以考虑用口腔矫治器。第三个呢，如果有这个局部咽腔或者鼻腔的问题，比如鼻甲的问题、扁桃腺的问题、咽腔狭窄的问题，可以通过耳鼻喉手术来解决。